空姐在120名乘客面前脱下黑丝，随后还逼着乘客也脱下紧身裤袜。要是不照做，一旦遇到明火，很可能造成大面积灼伤。着火！得知飞机起落架出了故障，需要返航紧急迫降时，所有人都交出了身上的黄金首饰，但交完后，每个人的情绪却集体爆发。其中一个老太太舍不得新鞋，说什么都不肯托给空姐。一个富商甚至解开了安全带，站起来大吼大叫。然而，此刻的机长比谁都忐忑，因为跑道上的一堆泡沫成了他们唯一的希望。就在半个小时前，一架满载137人的 MD-11型客机从上海虹桥出发到北京，哪知刚起飞就遇到了麻烦，其中一个起落架的按钮竟然一直显示红色。机长顿时预感到不妙，因为这关乎着飞机是否能够安全落地。他再次做了一遍收起起落架的动作，结果红色始终没有消失，他不得不向塔台申请返航。随后